诉，还被求处以重刑。人在台中的黄柏路吴丽华，身为父母亲，还是选择绝对相信。当时一度传出陈志忠连自己的女儿陈杰心都当成了洗钱人头。当时吴丽华气愤异常地说：“女儿女婿没错，绝对是爆料者的错。”就连黄柏路上周日回到鹿港参加朋友婚宴时，面对朋友询问，也说他绝对相信自己的女儿。这样子的话，从黄柏路的口中已经不知道说过多少次了。目前为止，还没有说有直接证据说他们有什么不法案件，只是这些人都好像被收押进去，好像都是先押人再取供。我的看法是有这种感觉啦。所以到这个阶段，你是相信他们的清白吗？我目前我还是相信他们啦、啊。黄柏路面对女儿，始终相信她的清白，甚至是亲家陈水扁已经遭到收押的时候，黄柏路还是坚持到底。但面对特侦组将扁家四大案侦结起诉，黄柏路吴丽华对女儿黄瑞静遭求处重刑，心里又心疼又难过。但两名老人家面对外界的关心一概不予理会，就连民进党的同志也是谢绝关心。毕竟身为黄瑞静的父母亲，即使遭起诉之后，未来一审二审漫长的审判过程，黄柏路吴丽华仍会陪黄瑞静陈志忠一路往前走。中央新闻张志南朱显明台中报道。